老友记，任泉为李冰冰庆生啦！你和你最好的朋友认识多少年啦？在娱乐圈里就有这样的一对认识了20多年的老朋友，让人超级羡慕。2月27号，任泉在网上分享一张李冰冰的美照，并发文为她庆生，永远眼里有光，心中有爱，生日快乐！照片中的李冰冰置身花丛当中，长发披肩，头戴黑色小礼帽，一副温柔安静的少女模样。话说任泉近几年几乎都准时在这一天为李冰冰送上生日祝福，能和老朋友笑笑闹闹一辈子，互相支撑，互相鼓劲，真的是这个世界上最美好的感受之一啦。芒果拉新闻，希望二位友谊长存，哒哒。